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晨晨的分享天地频道。今天的折纸教室要来教大家怎么折出外套。这个是用大背皱的纸折出来的这张，然后这个是用葫芦寿的纸折出来的。好，这是普通的纸折出来的，那有大中小 size。那今天是做近身折纸的系列，是做外套。那其实这个外套也很简单的，不会很困难。那我们就开始动手做吧。一开始呢，我们先准备一张正方形的纸，那这长宽各15公分。那这次呢，用大背皱的纸来折这个外套。然后你看这两面。然后一开始呢，我们先在底部呢，底部大概取 0.5 公分，然后折 0.5 公分。其实也没有一定要 0.5 公分啊，你要1公分也可以，因为这个步骤呢，只是做那个袖子。就是袖子的折，好，我们这样折好了嘛，然后翻面，然后再对折成一个长方形。好，我们翻开。然后右边向中间线对齐，然后折。然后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做法，然后往中间线折。对齐，然后做出来感觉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们翻面边。这样子，这边取大概是 0.5 公分，我们折 0.5 公分，这边的宽度也是 0.5， 那如果这边是1公分，这边的宽度就是1公分，然后目测一下，然后折。然后翻面，往中间线折。好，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做法，往中间线折。哦，因为这纸比较厚，所以会有点，等一下，然后我们这样子两边折好之后呢，然后先把它翻撑开，然后往这边折。好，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做法。分开，这边的线呢，对准这边的线，然后翻面，这边有个折痕啊，我们这边折过去之后呢，
这样子。大概抓这个感觉哦，你抓这个感觉，这边有个折痕嘛，你就折到这个折痕这边，然后由宽到窄这样子，然后这边也同样的做法哦。然后你记得这两边要对称哦，要对称。好，翻过来，然后这边，这边会有个角嘛，我们把它做个修饰，折一个小折，小折，这边就修饰掉了。我们小折这样就修饰掉了，然后这边也是。人家说要教折到什么样的感觉，就是你这样折下去之后，这个交汇点这边，它本来不是这个点嘛，你把它折这个交汇点这边，然后这边我们再做一个步骤，做领子，这边领子要做出来。领子这边也要对称哦，这样子领子有对称的。然后下面的话，这边把它折进去，折一点点就好了。然后这边做一个修饰，点点。这样子外套就做出来了哦，那这边要做一下调整，因为这边有跑掉，来调整就好了。然后很简单吧，可以动手做看看哦。金色其实还蛮好看的，很闪亮。好，这是晨晨的折纸教室，那请帮我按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及分享。那在订阅的同时呢，不要忘记开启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子就不会错过我的影片了。那国外的朋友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. Please like the video, subscribe my channel. Thank you, see you, 下次见，拜拜。